宋僧归日本，前起。上国随缘住，来途若梦行。浮天沧海远，去世法舟轻。水月通禅寂，鱼龙听梵声。唯怜一灯影，万里眼中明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只要有机缘，随时都可以到中国来，一路雾霭茫茫，船只像在梦中航行。天海浮沉，小船驶去那遥远的边际，超脱世俗，自然会感受到法舟轻盈，心境宁定清寂，一切都如水月虚幻，海内鱼龙也会出来听你诵经之声。最可爱的是有盏照亮心田的佛灯，航行万里，眼中永远都是灿烂光明。再读一遍，宋僧归日本，上国随缘住，来途若梦行。浮天沧海远，去世法舟轻。水月通禅寂，鱼龙听梵声。唯怜一灯影，万里眼中明。